也是么啦 ？Hello， 铁子们，我回来啦，阿屌。Hello， 我是洛洛呀，欢迎来到我的森林小镇第1期。然后呢，我们是刚月考完，然后我就想给我自己放松放松，拍俩小视频。是的，明明就是你想玩游戏了。阿这，你不要乱说大实话。好的，我们回归正题。为什么这个叫森林小镇呢？因为这个附近都是森林，对，就是这么草率。现在呢，我正在搭本美女的大别墅，这个呢是果木加白杨木的一种拼接式，对，非常 nice。我之前不是在我的主页公布过我的 QQ 吗？然后也是有人加我的，我那个 QQ 的问题是给个备注，我说的给个备注的意思就是给你的这个网名。你们好多人填我的名字是几个意思呀？喂，就挺无语子。对的，我新学的词，牛逼不？我是要立志把这个地图做成一个类似于那种村庄的，对，我今天就把话撂在这儿了，我是绝对不会放弃的，对。然后本期的话题呢，就是你最近在单曲循环什么歌？我最近是在听会不会，我觉得还是挺好听的。今天的不开心就到此为止吧，明天依旧光芒万丈啊，拜拜。啊，爷的热度没有了，哭啦！也是么了？这不是我最爱的奥利给吗？哦哈喽，大家好呀，这里是洛某人，欢迎来到我的森林小镇第2期。现在我们就是要来挖点沙子，来干什么呢？废话，当然是来装饰我们的大别墅啦。哦，这里的沙子已经被我挖秃噜皮了，去别的地方继续挖。本来我想去烧沙子的，结果发现我没有煤呀。像我这种抠搜的人是不会用木头来烧的，对。由此我们就引出了本期的第2个剧情，挖矿。我刚刚看到了一个矿洞，然后现在我们就往那边挖吧，兄弟们 ，Go Go Go！ 哦，这破矿洞，伸手不见五指，赶紧放个火把压压惊。然后这次挖矿我是比较草率，我就想挖点煤就走似的。我呢还是要准备一步一步来，火把当然也不能浪费，毕竟我们白手起家。哦，回家啦！你们刚刚看到那只猪了没？它准备要打我，然后我就一个卷轴飞回家啦！哦，真是一个笨猪，还是我机灵，嘻嘻。那矿洞挺一言难尽的，我就挖了20几个煤，居然挖了40多个铁。想当初我不要煤的时候它那么多，现在我要了它怎么就这么点呢？它诚心欺负我。唉，生活不易，美女叹气。好的，我们继续来建房子。好的，摊牌了，本期就是一个水视频，白了个白。啊，钻石！Hello， 各位观众老爷们好，这里是洛某人。本人掐指一算，我已经有1期的7、2期16、3期啊，不知道多少天没更新了，所以我就来更新啦。哦，现在我们看到了一个地牢，对的是一个爆爆弹地牢，我们可千万不能让它炸，哎，别炸！还是炸了，哈，没事，莫得慌，反正我们东西还在，真好，箱子里的东西还是完好无损。我们顺便带点地牢的土特产回去装饰房子。哦，这优美的绿色，赶紧把它挖掉。这里还有一个怪想偷袭我，看我，嘿，飞龙在天！呀嘿，怎么还有头戏呢？没有办法，仙女就是这么惹人喜爱。附近的铁当然也要收入包中啦，毕竟我们这白手起家，现在啥玩意儿都没有呢。这里有一大片岩浆河，不出意外，这里会有钻石呢。啊，钻石！我真幸运，果然挖到了钻石。我丢，吓我一跳，差点我的大钻石就掉岩浆里去了。不过还好我眼疾手快。我们再来附近看看有没有好东西。好的，好像没。怎么说呢？这个矿洞物资吧还是挺丰富的，就是那大钻石吧差点劲儿。然后本期的话题就是你怕黑吗？像我这么勇敢的人当然不怕啦，才怪！欢迎评论下来，我绝对不会告诉别人的。对，本期就到这里啦，拜拜！耶嘿，失踪人口回归啦！啊，这个猪怎么老是抢我镜呢？真的是。Hello, ladies and 乡亲们 ，Welcome to 洛洛的频道。怎么样，我的中式英语 very 的标准吧？嘻嘻，我也这么觉得。本期呢，我就是要来种田了。像我这种人没吃的怎么行呢？是吧，鸡妹们？虽然本地图只有我一个人住啊，哈哈，但这不是重点。公主怎么可以委屈自己呢？是吧？所以咱们要搞大点，搞多点，没错。其实我提前建了一点，因为我怕到时候建到一半忘记怎么建了，就很尴尬。其实我每个周末也会有那么一些空闲的时间，但是呢，我就是懒得更新视频啊！别打我！我最近看那评论啊。
怎么10个有9个都说我不温柔呢？多损呐、其实我也可以很温柔的。不好意思，翻车了，你们就当什么都没看见。好的，现在我们又扩展出来一块地，我嫌我那2个麦田我还是不够，所以我又扩了一个更大的。没错，哈哈，这么勤劳的我，你爱了吗？好了，别说了，你爱。当当当，欢迎来到每日的话题时间。本期话题是艾特一个你认为最温柔的人。这暗示的还不够明显吗？愣着干啥呀？请疯狂艾特我，谢谢。好的，我现在做了点小栅栏，把我的菜都围起来，以防会有哪些不法分子来偷菜。虽然是没有的，但是仪式感还是要有的。那么本期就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次10年后见吧，拜拜。吃粑粑，吃粑粑，吃完粑粑长身体。怎么喂着喂着自己也有点饿了呢？多损！Hello， 欢迎来到洛洛的频道。前2期呢，我都在忙于事业，比如挖矿、种田什么之类的。现在我突然想起来了，我的小房子还没建好。成功人士怎么可以没有豪宅呢？真的是哦，看我这小房子多有情调，还弄2个小爱心。哎呀，害羞害羞。我这就上了个学，回家一看，我居然火了！哎呀，有点激动。我发现我前2集的流量都很 beautiful 呀，好像都是托许多大佬的福，比如说新疆大红枣阿枣就经常来我的评论区，还有妙妙阿妙也经常来，我就很开心啊，以及非常多的大佬，害羞。希望屏幕前的大佬多多光临一下别人的作品，给我带来点流量。哎呀，害羞。正经起来啊，集美们！现在我来将我的小屋装上门，虽然我的4面8方都没有封好墙，装门也没有什么意义。等等，我为什么每次都抬杠我自己？我是不是有病？哎呀，有点累了，先干点饭吧。怎么吃不起来呀？多损！不好意思，拿成奥利给了。本期的话题就是你最喜欢迷你里的哪一个游戏，比如生存、酷跑、对战之类的。我最喜欢的就是生存啦，因为我只有生存玩得过去。好的，评论下来吧，拜拜。哦，铁之门这个夕阳很美啊，让我不禁想吟诗一首啊。可这明明是日出。你丫的就不能让我浪漫一把吗？不能。各位观众老爷们好，欢迎来到洛洛的频道。本期我要来撸一点树，我感觉家里的木头不太够了，我想多储存点木头，这样我以后就不用砍树了。嘎嘎嘎嘎，我真是个聪明人，真是多损呐，也没个好心人来帮我啊！如果有好心人来的话。好的，不跟这个蹭吃蹭喝的商人玩了，我要继续建房子了。高度呢，依旧是5格，几乎和1楼是没什么区别的。这玩了真费木头。在这里自然要留一个小阳台，闲暇时刻可以在这里欣赏风景，陶冶情操。今日话题：喜欢可乐还是雪碧？我当然喜欢肥宅快乐水可乐啦。好了，拜拜。今天给大家拍一个生存视频。Hello， 欢迎来到万年才能看到一次的洛洛的视频。哦耶！今天呢，我们依旧要来把我的房子做好。我这个房子大概再过个1、2期就可以做好啦。Yes， 毛啦！想当初我那几晚都是伴着寒风睡觉的，真是不容易呀。然后最近迷你好像又更新了一个页面颜色，还有一些皮肤。这次更新的云宝，我的天呐，我感觉它是从非洲来的。然后现在好像就剩苹果加尔没有出了吧？当然我还希望出音韵公主，我觉得她真的超好看的。Oh shit， 我这里放出了一个方块，但是我懒得拿斧头，就拿我的铁砂掌把它给敲掉。是的，没错，我就是很牛逼。啊，没玻璃啦！气死我了！箱子里也没有沙子了，只能劳烦我勤劳的双手来这里挖沙子。哦天哪，我太悲催了，弟妹们。我的
的玻璃已经烧好一些了，现在就来继续建房子。我怎么感觉迷你更新后这个画质好像变糊了呢？不知道你们那边是不是这样，还是我的手机有问题 ？Oh my god！ 哦，对鸟，我还有大概3个星期我们就放寒假了，然后我就可能有时间来更新视频了。哦耶哦耶，激不激动？俺的本期话题就是你们什么时候放寒假呢？我们是1月18号，多多评论哦。最后将我们这个围栏装上去。哦，刚好用完，拜拜！铁子们，元旦快乐啊！新的一年到了，你们开不开心？反正我是很开心，因为有假期，yes 某啦！哎呀，一下说那么多话，差点气儿都没喘过来。不好意思，忘记自我介绍了。不好意思，跨个年太激动了。Hello， 鸡美们，欢迎来到洛洛的频道。今天就是为我的小房子盖上屋顶啦！哦耶！盖了这么多期，它可算是终于盖好了，太不容易了。哎呀，好烦呐！我怎么老是骑到飞鼠的身上？小事，无伤大雅，继续盖房子。还剩一半屋顶盖好了，我就可以住进来了。我还在这里留了一个阁楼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干那样的事啦。你们知道哪样的事吗？哎呀，不是那样的事啦。其实我留这个阁楼纯属是为了外观好看，千万不要想歪哦。OK， 我已经建好了，现在我就要下去看一看。哎嘿，这个右边怎么怪怪的？怎么感觉格外突出呢？后来我发现确实突出了，模式，一点小事无伤大雅，我们把它敲掉就好了。现在我们下来看看，顺眼多了，真不错。哎呀，我的麦子都熟了，去收收吧。诶，我怎么在哪里都能见到这个奸商？真的是，上次跑我家2楼蹭房，这次又来我菜园，是想偷菜吗？真是多损呐！收麦子的这个期间，就来说一下今日话题吧。本期话题就是你的2020过得怎么样呢？我过得还可以吧，也有好事，也有不好的事啦。好的，评论下来吧，就这样，拜拜啦。